好，来看看今天小狼给大伙带来的是来自于我们的木子爱语录大神给大伙表演的正貂蝉无菌路线的秒杀。因为《三国战记2批》的秒杀啊，目前来讲就 TAS 来讲呢，确实是啊，各种角色齐登场，利用整个游戏的这个系统设计啊，是在某种意义上观赏程度啊不比这个119差。只不过呢，咱们大伙都了解，毕竟这个游戏呢，可能生不逢时吧啊。我个人感觉，小的时候对这个游戏特别的神秘啊，因为每一个角色都有自己的专属武器，而且有的有2级武器，还有通用武器，比如说方天画戟、真方天画戟什么的。那这次呢，这个秒杀啊，貂蝉呢，我觉得它好处的就是在于小的时候很多人喜欢用它的2级武器，大家伙了解啊，有一个血匕首，就是在那个第2关一上来那个上房顶上有一只鹰啊，它会给你。然后呢，就是飞天虎爪，很多人说为什么要叫飞天虎爪，要叫飞天虎爪行不行？按理说啊，叫爪可能是实惠一点啊，但是叫这个飞天虎爪也还好吧，反正你随便叫啊，虎爪。虎爪啊，就反正懂什么意思就行了啊。当然，这个正常来讲呢，这个貂蝉啊，它这个正貂蝉呢，就有一个非常实在一个点，就是说它的这个技能啊，在伤害这一块啊很高。如果要是说在后期咱们配上这个，比如说什么玄武神器什么的啊，打各种无限连，对吧？这个各种气儿，因为咱们有这个神龙骨水，后期或者说有这个青龙神器。对吧？这样的话呢，就会连得非常过瘾啊。这个我们大家伙了解有好多的必杀，哎，对这个游戏啊，它的必杀也会非常的多。按照我们三国战记2来讲啊，不是2批的话呢，可能就有各种各样的1级必杀、2级必杀、3级必杀啊，武将的大必杀，或者是军师级的大必杀，比如说八卦阵。这个神来计这种等等的啊。好，由于是秒杀啊，咱们这个肯定是要搞的。再添你散花，撞一下，好。这个没有办法啊，这个所以说一定要把它撞出来。撞完了之后呢，咱们就有这个神龙骨水了，然后把它引到这里面啊。这个 boss 呢就相当于秒不掉了，兄弟们啊，这个 boss 就没有秒了。然后一会儿我们看看啊，初始的道具呢就是咱们的这个土雷，所以说这个土雷的话呢，应该是可以直接招降它。招降完了之后呢，咱们是有什么呢？有这个叫它的这个援军令啊，它援军令。但是很多人说，那如果把它打死之后有什么好处吗？没有援军令，但是会有这个太平啊，不，有这个道家秘本啊，道家法典啊，道家法典。好，是个杀不可辱。招降它之后呢啊，它这里面我觉得特别有意思啊，可能是这个你说我个人觉得理解不了啊。你比如说咱们选择 A 的话，就是选择杀掉它，这时候呢张辽就会出来把它给救走，对吧？这个然后呢第2呢选择招降它。然后呢，这个夏侯惇说不行，我肯定不能跟你降，我还要跟你打。但是为什么正常这种情况之下，对吧？正常这种情况之下，这个张辽就不救了呢啊？所以说这充分展示了啊量子力学。第1关的任务绝对是量子力学啊，没有任何说法。你想啊，对不对？你细想，那肯定的啊。如果把他打死之后，咱们可能是青铜甲啊，这边是招降有锁子甲啊，反正呢衣服呢并不是那么好啊，但是在前期。是吧？不能说把你这个东西全给你，一些有特殊的，比如说啦，封神袍啊，什么黄袍啊，还有反刃甲，这是有特殊的啊，这就不说了。再就是防的比较多啊，比如说你像蛮王藤甲，虽然说特别的怕火啊，但是呢，在某种意义上防御啊是摆在那儿啊，也是特别靠谱。这里面呢，咱们没有放火烧山，老底没有坐穿，所以说这个咱们选择进密室打这个孙子兵法。一手孙子兵法，然后再配上这个什么呢？再配上这个，对吧？再配上这个道家秘本。你看，这个道家秘本呢，我一直觉得道家法典和道家秘本哪个好啊？我觉得2个人都可以定评，一个呢是旋风，另外一个呢是火。我个人感觉啊，如果说轻兵或者说是这个新手来说呢，道家秘本好一点。但是就这个游戏的上限来讲呢，道家法典可能会好一点啊。这个反正是以我对吧浅见的认知啊，应该是这么理解啊。反正我小时候喜欢道家秘本，因为它定完评之后呢，这个一个火属性感觉看起来就非常通透，而那个旋风呢看起来可能不是那么好啊。好 ，OK。这里面呢是主要的兵就是那个铁甲，你把它打死之后呢，这个对吧？这个其他的兵就跑了。但是呢，你如果要是想把所有的兵都打死，给自己留气儿的话啊，咱们就可以这么搞。很多人说啊，他这个为什么不复制啊？那他这个秒杀的玩法呢，就是没有用复制的套路。
如果不用复制的套路的话呢，这个那肯定是没有什么游戏的这个，对吧？没有这个游戏的这个玩赖的这一面啊。但是很多人说，如果说他玩赖的话，可能会秒的更多啊，或者说是这个秒的会更爽一些。但是不玩赖，他也能秒杀啊，那就有点，对吧？匪夷所思了。大家伙看起来就会非常的过瘾，对吧？好，来看看这边是。如果要是上方那个车啊，这个刚才的这个左上方那个车啊，它如果打爆之后会有那个巫刀，但是必须要有这个庞统在。所有的这些2级武器获得的方式啊，感觉最简单的应该就是说这个巫刀了啊。它就是你只要走，它必能获得。它不像你说你要是再撞这个，你像青龙偃月刀是吧？很多人都说要撞这个对吧？要撞这个夏侯惇。三国战记2原版呢是在刚才的那个密室里面啊，关羽走进去再出来的话就有这个武器了。然后呢，斜匕首像刚才我跟大家伙说的啊，就是那个楼上那个鹰，这个鹰呢一个不小心你忘了也很正常是吧？小的时候是不是那飞过来一只鹰没打着啊，那就东西就没了。诸葛的话呢，武器啊，其实应该说最简单的应该是当属那个巫语了，而且那是整个游戏当中最弱的武器之一啊，就是谁都不用啊，真的是谁都不用啊，他是只能打1次伤害啊，所以说就特别的嘚儿嘛啊。OK， 我们看看，这个 boss 能不能秒啊？感觉秒起来不太好秒啊。现在是已经满气儿了啊，已经满气儿。OK， 把兵全打死，防一下。是不是要先把那个门打开？如果不打开门的话啊，好，先放一个神器。这边把孙子兵法4一下，然后接上这个援助，然后援助出来为了重置，把所有的气儿全用掉。OK， 第3个天女散花，然后第4个天女散花，直接再打爆。OK 啊，他是最后选择打爆，打爆的话死没死？死了，直接冲死了，兄弟们。很多人说为什么不先打爆啊？按照我个人的理解呢，如果是先打爆的话呢，其实也行。先打爆的话呢，这个起身的话呢，这个 boss 会晕，但是好像有的时候他即便晕了啊，你再打他，他可能会逃走，是不是啊？为了保险起见，他是先用所有的伤害先打满，然后呢，这个在 boss 倒地的一瞬间呢，再把这个水牢给打破，打破了这个水牢，哎，就直接啊，抖 OK， 这样的话呢，来到了第3关。哎，那个老头打不打？很多人看看那个，主要是那个老头啊。但是貂蝉理论上来讲是不需要那个老头的这个特殊衣服道具。当然了，民兵册啊该要，对吧？民兵册的话呢，咱该说不说啊，这个确实是好东西。OK， 只要老头跑了就行啊。其他的人跑了也好，怎么样好，他会给你留点什么金银珠宝。但是呢，加分这种东西啊，是整个游戏当中最没有用的了。这个游戏打分呢，也有点类似于像风云再起，它是越往后打联机啊，它的分数越高。像你吃那几万分对吧？那都是9牛吃1毛啊，对吧？你一个不小心能打对吧？好几10亿，对吧？根本就不在乎这个。你看现在就随随便便第3关就已经1000多万了啊，对吧？这个要是真摊分啊，不在乎那几万啊。OK， 上方的密室。先进去啊！进去之后呢，有一个好，这个按理说打开之后呢是赵云的这个武器。这个武器想要获得呢，也确实要注意一点啊。一开始呢，这个胖子呢会拿脚把这个直接给踢走，对吧？他把他给踢走之后，你就变嘚儿了嘛，对吧？啊，你就找不着这个梨花枪了。红缨梨花枪，好，民兵册不用蹲啊，那个衣服没有用。但是啊，按照正常来讲啊，这个你如果说是对吧？你如果说是这个。不去把那个胖子给第一时间打飞的话呢，踢走了，那赵云就哭了啊。其他人呢，把那个箱子打开了之后也没有意义的啊，因为这个简简单单就是一个珠宝，没有赵云的话就没有意义。然后再呢，就是你像刚才啊，吃一个连环火甲车，连环火甲车呢，很多人被誉为是最没有存在感的宝啊。你比如说水兵册呢会比较快，瞬间一个交叉水兵，感觉好像清兵非常好。然后呢，刀兵册呢虽然说是单体，但是呢在伤害方面上啊，确实是独具一格，伤害非常高。但是呢，这个连环火甲车的用处是什么呢？它真的是用来打那种铁甲骑兵，非常的有效果。因为铁甲骑兵呢有8体，打完之后呢，它可以被这个
发出的这个火弩啊，多打几下啊，可以秒掉，也挺好的。刚才呢，咱们也看到了啊，选择了走江夏搬救兵，然后呢，咱们这个把这个夏侯惇给扔掉了啊，也就是这个援军令呢没有用了。刚才援军令呢也是为了这个连招的时候利用援军令打出一点，然后连击，直接就重置的4招1式啊，这是目的是为了这个。然后这里面跟大家伙讲讲这两个路线是什么样啊？第一个路线呢，长坂坡啊，那个路线呢就是赵云路线啊，大家伙懂的都懂啊，就是赵云路线。第二个路线呢，就是理论上来讲呢，在《三国演义》当中描写的是关羽路线。关羽呢，他就是前往江夏救兵，所以说长坂坡里面呢，只有刘备，啊，只有刘备，然后这个赵云和张飞啊。好，这里面呢，很多人说，这是无限连吗？哎。你还真没说啊，这就是正儿八经的无限连。然后这里面小兵的话直接后退了，这个是游戏设计啊，因为它不能被无限连，所以说它在浮空的时候能被无限连。而这个小兵呢，为什么站着不瞅着那儿呢？就是一个游戏的一个躲兵机制啊。你也可以阴谋论一下，说这个小兵就是跟司马懿不和，是吧？因为这个魏武帝曹操啊，虽然说他没有称帝啊，是后追封的啊，说这个司马懿应是狼顾啊，不可重用。小兵呢一听这个话啊，是吧？哎，你不可重用是吧？啊，那我就不救你了。所以貂蝉呢单踩司马懿，其他很多角色都可以这么打的啊。任何的角色都可以打这个司马懿无限连的，而且成功几率是很高啊，并不是像这个很多人说好像 TAS 好像连招无限连稳一点，人脑的话也不会出现太多的失误啊，只要你把兵卡好了就没有问题。好，目前来讲呢，除了夏侯惇之外啊。其他的 BOSS 呢，咱们都是秒的。这里面又有一个孙子兵法，当然这个衣服呢没有什么太大的用啊，还是要以防御为主。当然 TAS 呢，什么衣服都无所谓，主要是功能。OK， 这里面只要这个中间这个弓箭兵不死，他就刷别的兵，看没看见这个胖子？当然弓箭兵一死，这个做鸟兽散啊，不鸟兽散啊，鸟兽散去了。这个好几天没解说啊，平卷舌不分。这个过年之间也是这个多事之秋啊。听到这里的很多人问我，小拉你的拳皇，人物系列怎么不说了啊？这两天呢，我逐步的有时间了，开始啊。因为过年期间家里面事儿特别多，不光说是只是过年的问题啊，真的很多人说都已经过了2月2了，都已经3月都快4月份了啊，你这怎么还有事儿呢？这个家里的身体状况啊，这个几位老人啊，真的是一个接着一个。真的是让人很难受啊，兄弟们啊，这个，所以说有个什么都不如有一个好身体，所以说在这里呢，跟大家伙也不能说这个怎么样啊，不是找借口啊，确实跟大家伙说一声抱歉，有的时候身不由己，确实没有什么好的办法，希望大家伙谅解啊。好，来看看直接刷出来这个 BOSS 怎么秒呢？首先啊，它是有2个形态啊，给它打成不装逼形态啊，就是说啊，爆气状态，然后呢可以有放电化戟，但是咱们没有必要。好，直接一个雷起手，再一个雷，又是一个雷起手，第4个雷，然后一个毒，用毒的话呢也是无限连的啊，云里翻，3云里翻，接一个雷，好，再毒上，有小兵的好好看，一个云里翻，已经没有气儿了，第3下，第4下。最后一下啊，摸一点，血杀起手，直接一个踩，这是追地，也是单秒，但是看看要不要招降他啊？就没有招降这个说法，咱们走这个路线就没有招降这个说法啊，直接就跳过了。可以看出来啊，满气儿的貂蝉的这个云里翻，4招1式的话，看得出来啊，确实伤害非常高。烟雾弹呢，这个很多人说啊，这算秒杀吗？烟雾弹当然算秒杀。他只要是在打中无论是连招还是最后一点追地的时候，只要打中了 BOSS， 起身的时候 BOSS 100%是会晕，所以说懂的都懂。好，看看军师请留步啊，周大都督不容于我。所以说这么一看啊，貂蝉对于气儿来说啊还是非常重要的啊。这个气儿的话呢，不用多解释啊，这个大家伙都了解。这个很多人说貂蝉为什么不爆气儿啊？这个咱们玩的是正貂蝉啊，不是那个伪貂蝉。如果是伪貂蝉的话，会有后下前避，也就是后下前跳啊，可以爆气。爆气的话呢，它比较有意思的是哪儿呢？就是说，很多人都了解啊。如果你换上那个飞天虎爪之后呢，你就不能爆气
你就练不出那个必杀费一颗气。但是呢，很多人说啊，那我看他怎么爆气啊？就是很简单嘛，选择换成匕首啊，包括是血匕首啊，2级武器，换完了之后呢，先爆气，然后再换回来这个飞天虎爪的武器啊就可以了。OK， 咱们是走无菌路线啊。在之后呢，有机会呢，也是可以把这个木子爱玉露大神的这个魏军路线的这个秒杀啊，给大家伙说。也就是说，第一个 BOSS 呢，咱们是没有办法秒掉，所以说希望大伙能理解啊，确实是没有办法。刚才大伙可以看到啊，这个剧情设计的非常有意思啊。咱们第一艘船呢，上面写的是蜀，第二个船呢写的是吴。如果你走曹军路线呢，那边可能就是写的是魏了，是吧啊？但是这里明显是不太适合的。我不知道大伙能不能理解啊？理论上来讲呢，首先啊，咱们这边就不能写什么呢？你不能写这个蜀。第一啊，即便就哪怕刘备就是自称为蜀国都可以，但是呢，那个时候刘备还是小卡拉米娜啊，他还是依附于这个对吧？这个依附于这个江南啊，这个不江南啊，江东和这个曹魏之间，他俩的矛盾。然后呢，这个在江夏这么一个据点是吧？跟这个拥有北方加上部分这个荆州的这个曹操和江东这个孙权他们站在中间，然后呢以这个和孙权联合一起对抗曹操。那个时候他连荆州都没有啊，他到哪儿跟蜀国呀？他不可能的事啊，对吧？这个就很假啊，这个确实是很假。还有一个呢，就是如果你写魏，按理说也不对，对吧？你当然呢也不能说不对啊。赤壁之战的时候，咱们大伙儿了解啊，为什么我说不对呢？即便是你在后期的时候啊，曹操你叫他魏，他毕竟是魏王了嘛，对吧？他有自己的国自己的国啊，魏国嘛，他毕竟是魏王啊，他有自己的国啊。所以说严格意义上来讲，他确实是打魏旗号可以。咱这里面说的是这魏延不是对吧？那魏延那个魏是另外的意思啊，就不说了啊。而你这个，你现在曹操还是丞相啊，他还不是这个，他还不是这个王爵。然后写这个吴呢，严格意义上来讲也不对，对吧？你要不你就写孙权，打着孙权的旗号；要不你打着周瑜周都督的旗号。你打着吴呢，那个时候你也不是吴王，很多人说那是吴侯啊，对吧？但是你一个侯爵，你还要打出来，是不是多多少少有点丢人了，对不对？大伙儿能理解我说的意思吧？你侯爵你还打出来，那多嘚儿啊，是吧？那这个王公侯伯子男，只有公爵和王爵，你才能打出这个自己的封号，是吧？封地的这个封号。你侯爵就是正常人啊，一般人封到侯爵是很正常的。你看很多三国里的出名的人物啊，无论是跟着曹魏混的，跟着对吧东吴混的，跟着刘备混的，最后封个对吧封个侯爵很正常，对吧？大伙能理解我说的啊。最高的就是县侯，然后对吧乡侯，最后是亭侯，对不对？好，看看甘宁怎么秒。当然这里面跟大家伙讲啊。其实刘备呢，应该打什么啊？刘备呢，他一开始是汉中王，事实上应该是打着这个传说中的这个汉中没有问题，因为最开始汉中起家的人谁？老祖宗嘛，对不对？刘备这是走的也是对吧？这个老刘邦路线啊。好，这里面由于放了这个玄武神器，所以说就是小无限连击，一顿小糖块。OK， 把所有的宝几乎都放了啊！玄武神器呢是关键的关，也就是说，你如果没有玄武神器的话啊，确实是这个无法进行无限连的。然后呢，用了很多的气儿啊，你要知道，没有这个气儿的话，对吧？这个没有这个神龙骨水什么的啊，也确实不好整。当然，这次的秒 BOSS 是真的是生秒啊，没有借助什么烟雾弹的这个功效。好，这里面呢，咱们说这些吧，主要也并不是说在这里说什么，有的时候游戏做的呢就比较实在。其实写吴啊，我觉得还好，对吧？写这个蜀是真的是让人理解不了，这里面直接变成蜀吴争霸。那如果假设它这里面还是合理的，刚才不合理，大伙能理解啊。但这里面咱们假如它比较合理，就是说曹操呢，对吧？曹操已经被打败了。
对吧？曹操已经被打败了。这时候呢，这个曹操一败涂地，这个事隔多年，可能已经过了3、5年了啊。这个刘备和孙权以摧枯拉朽之势啊，已经是把这个。对吧？这个北方啊都差不多了。比如说孙权已经把合肥那一大片，对吧？这个全都收回，把这个曹操赶回了这个雍并梁啊，这个冀州那边，甚至连山东的一大部分根据地啊都已经被打掉了。而这个刘备，对吧？这个把关中地区拿到了，比如说啊，这个什么长安、什么洛阳什么的啊都拿到了。所以说，假设啊，它是这个剧情，然后现在曹操已经不行了啊，已经嘎逼打了。好，这个咱们看看，咱们先看这个，用针，一个烟雾弹，好，它必晕，一个针，2个针，3针，一个烟雾，可以，一个针，再一个烟雾，3针，一个烟雾，烟雾还能打多段连击，起身是必晕，好的，一个甘宁单挑周泰。不过你甘宁投降了啊，理论上来讲，周泰跟甘宁俩人是哥俩啊，是吧？这个后来这个甘宁的仇还是周泰报的。不过呢，这个甘宁啊，咱该说不说啊，你甘宁投降了，周泰不得寻思寻思啊，对吧？他俩以前都是锦帆军啊，或者叫锦帆贼，都是江洋大盗啊，后来才是被这个收编的啊。好，当然咱们个人解释一下啊，这个就是这个游戏时间比较长，所以说咱们还是。从中啊，这个在这里呢，给大家伙唠一唠啊，聊聊天啊。毕竟呢，游戏呢啊是大多数是比较枯燥的啊。秒杀呢主要是看秒杀，平时呢跟大家伙唠唠嗑，也就是稍微呢装逼卖弄一下。其实我狼啊，并不是专业的这个历史学家啊，也并不是专业的这个讲述学家，但是呢，主要我就是吹牛逼型啊。而且我在不做背书的情况下呢，完全就是凭借一些阅读啊，然后呢加上自己吹牛逼的这些。逼逼赖赖的这种小技巧啊，然后让大家伙喜欢，当然只能是这么回事了啊。真说要是想讲故事，其实要背书的。你像老师上课还要备课呢啊，如果要背书的话呢，像写稿什么的啊那种，我觉得就没意思了。有的时候呢，我会犯一些错误，大家伙呢也经常给我指出来，但是呢也就那么回事啊。你这吹吹牛逼，你不要当真的听啊，毕竟呢有的时候呢，真实历史和小说也不一样嘛，也无所谓了啊。做个游戏，爱谁谁，对吧？现在呢，很多人都愿意弄一些这个平行世界的线啊，重生之我会对吧？穿越三国，重生之我是诸葛亮，什么重生之我是谁谁谁的啊？我是秦道荣什么的啊！哈哈，现在可有意思了，这帮人。当然呢，这个历史呢，就我们个人来讲是没有重来的啊，谁知道这个量子力学什么的靠不靠谱？好，可以看到萌萌。一个毒上，先秒掉一个云里翻，这是先秒掉一个啊，但是那个黄盖已经毒上了啊，这个黄盖已经毒上了。民兵策清小兵，然后一个毒完了之后继续啊，他反向扔毒呢，反而把黄盖打进去。好，扔这个铁莲花，再天女散花，一削，然后一打，它是100%晕的啊，100%晕，然后前一个窜。一个抠挑砸可以，然后再一个，哎，他这个发射雷电那个像不像119里面诸葛亮那个后前手后嘿转一挑一个砸，这也是刚招降的周泰用周泰去秒黄盖，用本体去秒这个谁呀？秒这个吕蒙。这个连招连的过于潇洒，以导致于马上就要讲命了啊，确实很有意思。当然了，我们讲这个线，刚才我讲的这个故事线啊，就是我说的啊，现在曹操已经被打的只剩下袁绍那边的地盘了，根据地呢山东都快沦陷了，所以说现在呢，这个蜀吴联军摧枯拉朽，但是呢也暴露了啊，这个他们两方呢也要互相争取天下，啊对吧？这个三国嘛，啊这个三角关系啊是最稳固的，所以说呢现在呢这个他们两个之间要打。也可以理解啊。而这么一看的话，都已经打到孙权，哎，但是呢，咱们这已经打到了孙权的老巢，打到南徐什么的，是吧？啊，什么这个你这么说，打到了他这个老巢的话，那么没想到是不是有没有一种可能啊？是咱们的剧情是这样的，这个孙权呢，这个对吧？孙权呢，他知道啊，
这个孙权和周瑜知道呢，这个刘备这个非池中之物，所以说呢，先把刘备呢这个先把想把诸葛亮军师给抓走，但是诸葛亮呢跑了，两个人结仇之后呢，孙权呢兵线这个打得太长，过度的想要去占这个曹操的便宜，反而呢忽略了刘备。这边刘备呢，这个看你一直在打这个曹操，所以刘备呢在拿到了西川之后，他已经真的拿到了西川，拿到荆州，拿到了关中，现在他的势力很大，然后呢他直接背刺这个孙权了，有没有这种可能？好，单秒啊，这个连招呢，唰，最后一个空中坠地，这个招像不像那个拳皇2000里面那个大老黑啊，那个赛斯？用来当这个主力也行，用来当援助啊也是非常牛的啊，那个3大援助之一啊。当然这里面我们看啊，把孙权给打败了。按照这个《三国战记2》这条路线呢，就是先把孙权打败了啊，看没看见啊？孙权打败了之后啊，下一关呢是三国一统。很多人说你把孙权打败了，那最后还剩曹操，对不对？理论上来讲对。这里面呢，我们假设一下啊，就是说这个孙权呢确实被打败了，但是孙权跑了。孙权跑了之后呢，暂时啊和这个曹操合兵一处，对吧？所以说天下大势，合久必分，分久必合。这个曹操和孙权啊两个人呢说刘备你太嚣张了，对吧？这个派出了自己的 S 级别武将貂蝉，给我打成这个逼样，肯定是不行。我俩要一起联合起来，但是没办法，刘备这个攻势啊摧枯拉朽，即便你两个人合兵一处，都是手下败将。所以说呢，可以看到啊，这里面要撞，前顶一下啊，撞一个小尿盆啊，玄武尿盆。这里面我们看这个路线啊，正常的周泰打败了，然后都投降了，对吧？然后那边呢，咱们也可以说啊，这个走的这个路线呢，这个就不用说了啊，那个曹魏的将领呢，可能都被孙权和孙权他们打败了。这里面呢，我们看一下啊，这个接下来呢会有一些怪的啊，比如说孙权和曹操他们联合了什么呢？联合了什么？这个对吧？这个你不是拿了西蜀作为根据地，西蜀汉中作为根据地了吗？我这边呢，这个联合了这个西羌啊，联系了羌族啊，什么越级、彻里吉啊，什么这个沙摩柯，我又联系了这个南蛮部落啊，这个孟幽、孟获兄弟，然后来搞你。大家伙能理解我说的意思吧？啊，当然这个大象秒不掉啊，咱们就不说了啊，直接打下来。这个联合一切可以联合的力量，包括像北方的这个什么啊，这个公孙康啊什么的啊，对吧？这个最终呢是一起来打刘备啊。这个我们看看这个剧情表示，你看现在这个剧情不就是吗？先把南蛮孟获平掉。对吧？平定南中，然后呢，再平定这个什么这个羌族什么的啊，对吧？啊，这个，然后呢，最后再去打这个曹操跟孙权，他俩合兵一处，对吧？双亡啊！但是呢，这个还有一个隐藏的一个剧情啊，就是这个真吕布啊，这个吕布呢，这个可能是这个按照这个游戏的剧情呢，可能是这个，要不然就是白门楼之后投降曹操，但是呢，曹操呢并没有。对吧？并没有对并没有对吕布起杀心，而是呢投降曹操了嘛啊！投降曹操了，结果呢他就这个曹操非常信任他，他就镇守一边。但是这个吕布呢仗着自己勇猛啊，然后呢这个曹操他一看曹操被打败了啊，自己机会来了啊，这个想要背刺曹操，并且呢跟刘备 battle 一下，然后并且把曹操跟孙权全都秒了，然后来跟刘备决战，争夺天下啊！当然这个很扯啊，这个很扯。我们都了解啊，这个。如果你要是不吃那个再战金牌的话，不吃的话呢，就是没有真吕布啊，就是打双王，打败了之后呢就通关了。如果吃了再战金牌，对吧？就是一手真吕布啊，就是为了增加难度啊。这个剧情我没法编下去了啊，这确实没法编下去了，兄弟们啊。云里帆，很多人说到底是云里帆还是平地帆啊？感觉这个怪的啊。啊，我感觉这个特别爽啊。他这一个前搓能搓好几点，看，啊，再一个搓挑起来，再一个搓挑起来，然后一个锤，然后再一个砸，好，还有援助啊，这个援助还得跟得上，可以用援助来重置连招。好，援助一砸，好一扣，主要是有这个老牛啊，很讨厌。
直接一个后回。我操，感觉这个腹肌真帅啊，兄弟们！啊，援军还是猛啊！刚开始的时候用这个什么援军啊？用这个甘宁的援军，然后现在用周泰的援军，非常的嚣张且变态啊。OK， 这里面应该不会去打吕布吧？是不是要真单秒吕布或者秒双王？我们看看引雷，引雷 ，OK， 腾腾腾腾腾，是秒吕布加双王，还是说真吕布啊？上一次就是只是往下走了一会儿。噔噔 ，OK， 看一下道家秘本儿，直接出去的话，很多人说蒙能不能蒙对啊？我个人认为应该是有高手说可以分辨出来的，看看是不是上去为了这个道家秘本啊。如果直接跳上去的话，没有，你看没有，好，道家秘本一烧，正好，哎呦，撇了一个雷。这个放了，这个放了，把所有的宝扔出来一下，然后呢重新捡，为了让自己的宝物啊这个顺序啊特别的顺手啊。OK， 白虎节堂，林冲欢乐堂啊。哇，他为什么喊我名字？刀兵策啊，兄弟们看一下，可能是要连招的时候出刀兵策。吕布一个刀兵策起手。老虎没出来的话，可以放心连。一个糖画，一勾勾勾勾，三勾，一个晕。好，就用单勾啊，这个伤害并不是特别高，但是由于它有连招的时候最后一点打晕眩，伤害很靠谱。甘宁还是猛啊！好，援助，再换回来。哇，这是3个援助直接秒掉啊！你看这个伤害，按理说的比相对来说呢就已经可以了啊，已经不算刮痧了。但由于这个吕布4管血啊，确实偏肉。换回来，然后直接貂蝉，哎，搞定，对吧？他俩是有渊源，直接一脚踩死，直接踩嘚儿上了啊！一跪，奉先威名远播，某求之不得。OK。有吕布就没有真吕了，兄弟们啊！只要打了吕布就没有真吕，这里面就不会有再战金牌啊，懂得都懂。直接跑了，然后左慈也不用打了。其实想打左慈想要秒的话也有方式啊。好，一会儿双王怎么秒，兄弟们？这感觉这个熊太肉了，这么连都连不死一只熊吗？1 2 3 4 5，天女散花，1 2 3 4 5，天女散花。再天女散花，这才能打死一只！我天！1 2 3 4 5，天女散花，1 2 3 4天女散花，再加1点。OK， 我飞，我飞。呀 OK 啊，这没有吕布坐起来啊。咱们看看是直接先放了援助。选择要单秒一勾，再一个晕。这个曹操在想什么？再一个飞针，2个飞针，3飞针，1个毒，这就死了啊！他就只有2管血，不好意思啊。好，再来1勾2勾3勾1个晕，唰，再一个晕，没有援助，直接各4神器，直接4神器云里翻，这是无限连。最后还有吕布，这真的是随便玩了啊！好，噔噔噔，一个直接吕布下来一个大扣，直接再挑衅一下，真太帅了啊！确实牛逼啊。OK， 那这就是来自于我们的木子爱语录大神给大伙儿表演的这么一个正貂蝉无军路线的单秒啊，只有第1个 BOSS 秒不掉啊，没有办法，后面的 BOSS 全秒。在片尾的最后呢，也是感谢大伙儿收听，大伙儿一定要多多点赞、关注、转发、评论支持我了，我们就下期再见吧。